索尼 Xperia One Mark IV。关注手机影像的朋友可能都会关注这台手机的表现，而且这一代的 Xperia 还实现了光学变焦。那今天就来看看它的表现。节目开头呢，还是先投个票啊，问问大家，你们是否觉得这台手机的影像一定会很厉害呢？如果你猜它很厉害，打1；如果你猜它一般般吧，打2。今天我们聊聊很多人眼中的专业手机，索尼新出的旗舰索尼 Xperia One Mark IV。很多人都说呀，这台手机是卖给专业用户的。你是不是觉得索尼傻呀？放着那么多潜在客户不卖，非得卖给专业用户？专业用户才几个人啊，是吧？那么它肯定是要吸引更多的消费者。于是呢，索尼在这台手机上做了一个新鲜玩意儿，叫光学变焦。一开始我觉得手机的光学变焦肯定是做在长焦镜头上，就是潜望镜头上。那么唯一的问题呢，就是它的光学变焦的倍数是多少，然后光圈有多大？直到真实的参数一出来，我一看，确实啊，光变的倍数有点小，只有不到0.5倍，它是从等效85毫米变到了125毫米。一开始很多人说这台手机是从主摄到长焦都是光学变焦，还有人说是3倍到5倍是光学变焦。你们这谣言都从哪来的呀？你们就不会去索尼官网看看吗？索尼的手机在官网上参数写的是非常全的啊，看看就知道了。那不管怎么说呢，虽然说0.5倍的光学变焦有点少，但是在手机上它也是个新鲜玩意儿。那么在后面的测试环节，我们会好好看看这台手机在光学方面、在影像方面的表现怎么样。只不过在测试前呢，先是鼓励摄影环节，我会用手机去拍摄一些摄影作品啊，拍得不好抛砖引玉，主要是想吸引大家参与到手机摄影中来。那前面的照片呢，就是这台手机所拍的啊，希望可以激起您对手机摄影的兴趣。欢迎收看 ZPH， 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哦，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帮助非常大。那下面我们就来好好看这台索尼 Xperia One Mark IV 在影像方面、在光学方面的表现怎么样？手机的后摄一共是3颗镜头，主摄、超广角，还有1颗光学变焦的长焦。那理论上这颗光变长焦是可以当无限多个定焦镜头用的啊。那这点我们在长焦的环节再跟大家讲。说这台手机的成像之前啊，得先说它的操作。那这台手机在拍摄时候的操作体验真的是太棒了。摄影器材如果操作起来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好用，那就可以让你在拍摄的时候非常开心的去用它。这就像是高端相机跟低端相机的区别。首先是它有一个别的手机没有的单独的相机快门按键，在手机关机的情况下，直接按它就可以进入拍摄界面。在拍摄界面中，索尼的焦段切换方式跟其他的手机是不一样的。你点击每一个光学镜头之后，如果你调整数码变焦的话，只能在当前镜头下进行数码变焦。如果你想再进一步的放大或缩小呢，你只能选择其他的镜头。不过这台手机有一个例外啊，就是它的长焦，它是3.5倍到5.2倍的光学变焦。那5.2倍以上呢，就是数码变焦了。画面的左上方有一个紫色的 Basic 按钮，点击这个按钮就可以进入原来的摄影大师界面了。在这里可以调节 P 档啊、S 档啊、M 档啊。当然这台手机是没法调节光圈的，所以也没有 A 档。在 P 档下可以方便的调节加减曝光，这点我非常喜欢啊，而且我经常用。在 S 档下这个区域就变成调节快门速度了，这点可以根据您当时拍摄的需求啊去调整。M 档比 S 档就多了一个 ISO 调节啊，毕竟这台手机没法调节光圈嘛。最后一个就是 MR 档了，它是用来储存您的个性化设置的，方便您在拍摄的时候快速调出。
总之，这台手机的拍摄体验、人机沟通能力方面都是凌驾于其他手机之上的，这点在拍摄时候是非常加分的。那好，说完了操作，咱们该说成像了。那么咱们先从主摄开始说起。从硬件参数上看，感光器也不大啊，也不小，1200万像素啊，没有高清模式，等效焦距24毫米。从成像风格上说，色彩真的是很让我喜欢啊，有点油润的感觉。解析力方面，中心画质还不错啊，锐化也不是很明显啊，边角画质稍微有点下降。再看一张主摄的样片，色彩方面是不是更有油润的感觉了啊？非常好看啊。解析力方面，中心画质不错啊，边角画质有所下降。再看超广角镜头啊，感光器的尺寸不是很大，像素还是1200万，等效焦距16毫米啊，也不是非常广。成像风格跟主摄一样啊，色彩非常让我喜欢。解析力方面，中心画质不错啊，锐化的也不多啊，边角画质有所下降。再看一张样片，色彩风格，我真的是非常喜欢啊，这台手机的成像风格真的非常好啊。解析力方面啊，中心画质还是很优秀的，边角画质虽然说有所下降，但是相对于主摄来说，下降的还少一些。再说长焦镜头，也是这台手机上的卖点，因为它是一颗光学变焦镜头。像素1200万，等效焦段是从85毫米光变到125毫米，就是拍摄界面中的3.5倍到5.2倍，光变的倍数不到0.5倍。光圈也不是恒定光圈 ，f2.3 到 f2.8。先说一个好的地方，这台长焦的光学虚化能力还是不错的，照片中的背景虚化都是真正的光学虚化，就是这个虚化的效果嘛，什么2线性、3线性，要是能更奶油一些就好了。对焦方面，这颗光学变焦的长焦头的表现也还不错啊。现在看到的是3.5倍焦段的对焦效果，虽然说有时候会出现拉风箱的效果，但这可能是对焦区域比较大导致的。如果你用手去点击的话，你会发现对焦效果还是很不错的。现在是5.2倍的对焦效果啊，总体来说还是很理想的。现在是主摄3.5倍还有5.2倍的拍摄效果，可以看到视角的差距从主摄到3.5倍变化的非常大啊。但是3.5倍到5.2倍的变化就比较小了。那么可以说这台手机的光学焦段的丰富程度并不多。那如果在光学变焦焦段之内，就是85毫米到125毫米，在中间再找一个焦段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视角差距的变化几乎就很小了。那这种光学焦段的差距实际在使用中是很少用到的。那也就是说，这颗光学变焦镜头你只要用2头就足够了，甚至说都不足够。那咱们看长焦的成像效果吧。现在是主摄跟3.5倍的对比，在中心解析力方面，如果你拍摄远方啊，可以看到3.5倍的解析力还是比主摄强很多的。现在是2倍跟3.5倍的对比啊，2倍是主摄的数码变焦，3.5倍是光学焦段，在解析力方面啊，依然是3.5倍的解析力优势明显。现在是3.5倍跟5.2倍的对比，也就是这颗光学变焦镜头的2头啊，85毫米跟125毫米的对比，在解析力方面没有什么区别啊，真的是没什么区别。那就再看一组3.5倍跟5.2倍的对比，解析力方面就是区别非常非常的小啊。那这颗光学变焦镜头的中间焦段会不会在成像上有惊喜呢？那现在就是中间焦段啊，4.3倍跟5.2倍的对比，在解析力方面也都差不多啊，差不多。那么也就是说，这颗光学变焦的长焦镜头，您无论用最长焦段还是最近的焦段，还是中间的焦段，在成像视角差距上以及成像画质上都没有什么区别，那这就很尴尬了。那还不如上一代产品，虽然说它不是光变的长焦，但是焦段更丰富啊。下面说一下人像拍摄啊，这台手机是没有人像模式的，但是它有一个散景的功能，这个功能就是模拟大光圈拍摄的背景虚化，就像其他手机拍摄人像时候的模拟背景虚化的道理一样啊。当然了，它不光能拍人，还可以拍其他的景物。从实拍样片上看，背景虚化效果不错啊，但是有的时候抠图还是有失误的小地方。人物肤色看起来还行啊，虽然说不是那种白里透红，但是看起来也挺水嫩的。再说夜晚拍摄的表现，这台手机是没有夜景模式的，它只有自动夜景。当检测到环境比较暗的时候呢，就会打开这个功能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功能挺讨厌的啊，你需要端稳，它成像时间比较长嘛，那这个时候您可以切换到 P 档或者 S 档、M 档都可以。那这时候拍摄就是随按随有了，就不用等待自动夜景了。记得之前有人说用索尼的相机拍夜景一定要打开 M 档手动挡，还要用三脚架来拍摄。哎呦，如果你都用三脚架了，你跟手机这裹什么乱呀？用相机不好吗？不过呢，这台手机用三脚架用 M 档拍摄的夜景效果会出现在我们节目里，但不是这期。
而是后面的对比节目。现在看到的是用 Basic 自动夜景和用 P 档直出拍摄的夜景效果。其实这两种拍摄模式在拍摄夜景的时候，在细节呈现跟亮度上都是差不多的，就是画面纯净度不一样啊。自动夜景那边纯净度好点。那后面的夜景照片都是用自动夜景模式拍摄的，在这种城市灯光照明环境大光比的场景下，这台手机的夜景表现还不错啊，亮部细节跟暗部细节的表现都挺好。来到光线更暗的变道上，这台手机的夜景表现也不错，可以说是历代索尼手机中最好的了。但是到了真正暗的地方，比如说女流氓小巷，那拍摄出来的效果就比较凄惨了。祖传神树和祖传神树 Pro 场景跟现在的主流旗舰比，在成像上也是有差距的。这台手机录制视频，除了相机软件可以拍视频以外，还有两个专门拍视频的软件，一个叫电影大师，一个叫视频大师。现在看到的是电影大师界面啊，它拍出来的视频画幅更宽一些啊，其实呢就是把上下给裁了一下，并没有视角更宽，可以让您手动调节的各种参数非常多啊，可以让您在拍摄的时候尽情的 DIY。视频大师录制的画幅就是16:9了，但是它跟电影大师一样，默认的拍摄格式都是 4K， 只不过视频大师是30帧啊，电影大师是24帧的。还有一点，这两个软件都是鼓励您横版拍摄视频的，像现在流行的小视频用竖版拍的话就不太好了。现在看到的是用电影大师拍摄的画面，色彩有点灰，是因为它是用 HLG 的色彩空间来拍的，方便你后期调色。防抖不怎么样啊，这是因为如果你用这个软件，希望你还是什么滑轨啊、三脚架啊全用上。哎，你要是都用上了，你干嘛不用相机拍呢？现在是视频大师拍摄的画面啊，防抖比电影大师强了很多，直出色彩呢也比 HLG 的色彩要好看，就不用后期调色了。下面看看默认设置的录像表现怎么样啊？防抖的表现还不错啊，稍微有点晃啊，有点运动感，颜色不是那种特别艳丽那种，但是我挺喜欢的，清晰度挺不错的。超广角的表现从防抖上看比主摄还强一些啊，主要是没有那个运动感的摇晃了，看着更稳一些，清晰度啊、颜色呀跟主摄很相近。3.5倍的录像颜色还行啊，但是防抖还有清晰度都不是很好。5.2倍的录像表现跟3.5倍一样啊，毕竟是一颗镜头嘛，防抖稍微差点意思，清晰度也不是很高。夜晚主摄的表现清晰度还不错啊，防抖也不错，就是细节呈现亮度稍微差一些，还有点眩光。超广角的表现防抖明显没有白天强，清晰度其实也还不错啊，还是亮度跟细节呈现不够。前面应该也看出来了哈，这台手机的夜景录像能力不是很强，女流氓小巷这个场景主摄应付起来都非常吃力了。超广角的表现嘛，就更没法用了。工业设计方面，我是非常喜欢 Xperia 这个系列的手机的，它的造型非常符合我的审美啊。这是一台看起来非常硬朗，但是摸起来确实很圆润、很舒服的手机。正面虽然说上下还有宽边，但我就是看着顺眼。还有这代的屏幕也比之前的强，虽然说都是 4K 屏幕啊，这也是索尼独家的一个屏幕参数，但是之前的屏幕亮度太低了，在户外使用是非常费劲的。这一代产品没有这个问题了，非常不错。厚度方面 8.2 毫米应该算是轻薄的手机了，其实整台手机可以说是一台又轻薄又秀气还又硬朗的手机啊，有点意思。工业设计上还有一点我不太适应，就是侧边的这指纹按键，虽然说我还不习惯啊，但是习惯的力量是强大的。如果你喜欢这台手机，你用着用着就习惯了。哦，对了，这台手机上还有一个比光学变焦更新鲜的物件，就是这个圆圆的，我都忘了叫什么名字的耳机接口，我的天哪，真是太棒了。处理器就是最新的骁龙8平台。那至于游戏性能、发热、跑分这不是我们节目的重点，我们是聊影像的节目。下面我们就来总结一下这台手机在影像方面的表现。索尼 Xperia 1 Mark IV 这台影像旗舰啊，在影像上确实有很多我喜欢的地方，比如手机领域里边顶级的操作、顶级的人机沟通，这让它鹤立鸡群，非常好看的直出色彩，这在手机里边也是出类拔萃的。但是最让人期待的光学变焦反而是鸡肋的，光变的倍数太少，就算是只用变焦的两头，视角变化也不大。光学素质不优秀的同时，还让手机的光学焦段覆盖的不科学。好在这颗长焦镜头的背景虚化能力是不错的，人像的表现比较自然，夜景的表现虽然说有进步啊，但是和如今的旗舰手机比还是有差距的。就算是用手动挡加上三脚架又如何呢？哪个旗舰手机不能用手动，不能上三脚架呢？视频的表现虽然说有2个大师软件助阵，但是如果你想拍出好效果，那各种辅助拍摄的工具都得到位啊。那如果真的都到位了，那就踏实用相机拍吧。默认设置的录像表现，主摄、超广角都不错啊，长焦稍微有点水，夜景的录像嘛，亮度稍微差一点。
OK， 到结尾了，希望上面的内容您看后呢，对您在选择方面能有一些小小的帮助，也希望您能支持我们啊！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支持我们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